来，我们上课。那么今天呢，我们来继续讲关于 IPv6 地址问题。关于 IPv6 地址呢，我们还残留一个协议没有讲，就是关于我们的 DHCP，对吧？那么讲完 IPv6 地址之后，关于 IPv6 地址的这个所谓的祖播协议、移动 IP，那么这两个技术呢，我们放在最后去说，好吧？讲完 DHCPv6，讲完 DHCP for IPv6。这个协议图之后，我们呢准备进入到 IPv6 的单波流协议了。OK，那我们先来看 IPv6 的 DHCP。我们说，在 IPv6 配置地址的时候，我们既可以使用有状态化的自动配置，也可以使用无状态化的自动配置。其中无状态化的自动配置呢，典型代表就是我们的 AutoConfig，昨天说过，没错吧？那么 DHCP 是我们有状态化自动的一个有状态化自动配置的一个典型代表。但这里面强调一下，DHCP 虽然说作为一个有状态化自动配置的代表，但是 DHCP 也能做无状态化配置，它也可以做，叫无状态化 DHCP。OK，那么我们一会儿详细再看。那么今天这个拓扑呢？我们稍微简单一点，两个路由器 R1 直连 R2，双方使用 F1-0接口。然后呢，这里面 R1 我们来做 DHCP 的服务器，R2 呢来模拟一个 DHCP 的客户端。我们来看一下思科路由器是如何去执行 DHCP for IPv6 的。那我先把这两个设备的预配先完成一下。OK，这是我们的 R1、R2，那么 DHCP 怎么配？DHCP 怎么配？先简单演示一下关于 DHCP 的配置。那么 IPv6 的 DHCP 的配置要相对于 IPv4 来讲略微复杂一点。OK，可以先不用记啊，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整个一个配置的过程，然后我们再了解一下 DHCP 的一个协议。首先在 R1 上，我们需要配置一个叫 IPv6 的 local pole，叫 IPv6 的本地池。本地池后面呢给一个本地池的一个名称。例如，这个本地池的名称我就叫做林好了。再后面呢，去给一个本地池所写的 IPv6 池的前缀，例如我就写成2000冒号冒号杠64，这是我的一个前缀。后面呢，还要再给出来一个前缀的长度。例如，我这个网段虽说是2000冒号冒号杠64位长，但是后面我可以给80位，或者说我可以分配给我的客户一个80位的一个前缀长度。但是这里面我们简单一点，我们的长度和我们的分配下去的这个前缀长度保持一样。创建完本地池之后，IPv6 再创建一个叫 DHCP 的 pole。这个 DHCP 的 pole 后面这个名字不见得一定跟本地池的名字一样，例如我们管它叫 BG 沃尔夫，我们管它叫北京沃尔夫，然后回车就可以进入到这个 DHCPv6 这个池的配置模式当中了。OK，那么第一个条命令必须要敲的是我们的 PD。PD 这一条呢，后面要求给出来我们的这个 IPv6 前缀池，直接给前缀，或者说用3A 方式去做，我们暂时不讲。我们先说直接给池，这个池指的是刚刚你所创建的本地池，0，OK，大写0。再后面呢，可以直接回车了，最简单的调用。
当然，如果不回车，后面还可以增加一个参数叫 lifetime， 对吧 ？IPv4 的 DHCP 的时候，我们说过，这个 lifetime 指的是我给客户下发的地址的这个租期，包括 DNS 啊，包括我们的 domain name 啊这些租期，对吧 ？IPv6 当然也可以去下发 DNS server， 例如我们的 DNS server 是2088:8，还可以呢。Domain name， 给我的用户下发我们的域名，例如域名是沃尔夫.com 吧。OK， 那么做完这些之后，整个 R1 作为 DHCP 服务器端，我们的一个服务器的两个池就配完了。接下来 ，R1 连接 R2 的接口 interface F1-0 下，给一个 IPv6 全球可聚合单波地址。那么这个地址呢，不见得跟我所需要下发的这个前缀2000:64保持一样，没有必要。例如我这里面就给一个2012:2012:1-64，这是我 F1-0 接口的 IP， 然后呢，再表明我 F1-0 这个接口 IPv6 DHCP server， 表明我这个接口呢做 IPv6 DHCP 的服务器，服务器后面可以去跟我 IPv6 DHCP 的池的名字，也可以呢让它去使用自动找到池这个功能。Automate 也可以直接回车。OK， 这里面我们确认一下。哎，我写的是 BG 沃尔夫还是沃尔夫啊 ？BG 沃尔夫是吧 ？OK， 那么我们的这个池使用 BG 沃尔夫。OK， 做完这两点之后，就可以把接口 Node 打开了。把接口 Node 打开之后 ，R2 上。我们就可以通过 R1 去获得关于我们整个网络的信息，但注意 DHCP 这个获得呢跟 IPv4 的 DHCP 不太一样， IPv4 的 DHCP 我们是获得网络号，获得我们的主机，获得我们的主机位，没错吧？哎，我直接能拿到我的 IP 192.168.1.1， 我直接能拿到我的 IP 192.168.1.10， 没错吧？-24/24/30或者杠多少。而 R2 呢，我们看 R2 应该这么配， R2 上首先 F1-0 表明自己 IPv6 DHCP 是一个 client， 而且 client 的后面注意要敲一个叫做 PD 这样一个参数，要敲 PD 这样一个参数，另外两个参数，一个 information 叫做配置信息的刷新的参数或者刷新的选项，涉及到我们的信息刷新，另外一个 request 是请求。OK， 必要参数首先肯定是要先敲 PD， 那这个 PD 是什么？这个 PD 呢是一个标识，这个 PD 是一个标识，这个标识我随便写一个，例如我就叫 R， 例如我就叫 R， 那么再后面可以直接回车了，就利用 R2 这个标识可以去拿我们的前缀。除了直接回车以外，还可以去敲一个叫 rapid commit， 叫快速通过的一个模式。OK， 快速与非快速涉及到 DHCP 交互当中到底是四个包还是两个包的问题。那么我们现在就使用一个最基本的一个普通速度，或者说一个普通的配置就完了。IPv6 DHCP client PDR。做完这条命令之后 ，IPv6 address。IPv6 的 address 后面跟什么呢？后面跟 PD 的名称， PD 叫 R， 于是呢我这里面也就叫 IP address R， IP address R 后面还没完，要跟前缀，这个前缀指的是什么呢？这个前缀指的是服务器下发前缀之后我对这个前缀进行的一些增加，例如昨天我们在讲 IPv6 单波地址的时候，我们说过单波地址的一个格式是区分
FP、TLA、RES、NLA 跟 SLA 的，对吧？可能说我们的服务器只下发到 NLA， 后面呢我可以再补上一个16个比特的 SLA。OK， 那如果我们不补也可以，例如我可以直接写冒号冒号。然后呢，我还可以定义我拿到的这个地址前缀是多少。服务器上说64，这上我可以大于64，等于64也行。简单一点，跟服务器保持一致吧。再后面呢，注意，服务器只会下发我们的网络号，我们是拿不到自己的主机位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后面如果不敲，直接回车，然后接口弄稍等打开。二接口起来，我们略微稍微等一会儿，几秒钟的样子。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那你看到现在 RFE10 接口就能拿到一个前缀了吧？2000冒号冒号，没有主机位，或者说主机位可能全零。Do show IPv6 interface FE-0。这个 FE-0 呢，看到它的全球单波地址。2000冒号冒号，子网是2000冒号冒号杠64，然后我们有一个有效的 lifetime， 没错吧 ？OK， 那你看 IPv6 的这个 DHCP 啊，并不像 IPv4 的 DHCP 一样会直接给你主机位。那如果你要想用主机位的话怎么办？后面呢可以使用 CJA 或者 EUI 杠64自动生成。当然，如果你不想自动生成，你也可以自己写。例如，我可以在冒号冒号杠64的这个前缀后面加一个主机位8。我先把命令弄掉，然后做一个冒号冒号8。注意啊，一个接口下 IPv6 当中是可以配多个地址的吧？对吧？一定要把自己配错或者说垃圾命令先弄掉啊。那么这个时候 ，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 我们再看。2000冒号冒号8，它会用服务器发给我的前缀，再加上我人为手工写的主机位。当然，这个8可以不写，你也可以这样做。我的 IPv6 我的 address 使用 R2 这个 PD 冒号冒号。主机位呢 ？EUI 杠64。主机位呢？我用 EUI 杠64。那么这个时候 ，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你看到我拿到的主机位是使用我的 FE80 link local 的后面64个比特，没错吧 ？OK， 那你看整个这个配置过程当中，跟 IPv4 是不是有截然不同的地方？没错吧 ？OK， 那我们来看关于 DHCP 整个协议的一个介绍吧。DHCP 呢，并不是我们整个 IPv6 的重点。DHCP 并不是我们整个 IPv6 的重点，但是也是我们需要了解或者说需要去掌握的一门技术，或者说一个协议。DHCP 在 IPv6 当中拥有三个主要的优点：第一，它是灵活的配置功能。这个灵活的配置功能指的是，相对于无状态化的 auto config 来讲 ，DHCP 能够给客户端提供更多的信息。什么信息呢？例如 DNS， 对吧？例如 domain name， 我们的这些相关的服务器的地址。第二 ，DHCP 呢具有强大的可管理性。因为 DHCP 本身是一个典型的有状态自动地址配置协议，所以呢，它就会有状态记录，它会有我们的状态列表，它会有我们的 entry。那么这样的话，我通过登录 DHCP 服务器，可以提供非常充分的管理信息。第三 ，DHCP 具有非常好的扩展性。无状态化自动配置基本上来讲是没有任何扩展性而言的，而 DHCP 呢，通过
非常丰富的 option 选项，可以进行不断的扩展。DHCP 对于 IPv6 来讲，我们的协议编号叫 DHCPv6。DHCP for IPv6 使用的地址是主播地址，而这里的主播地址呢有两个，第一个地址是链路范围主播地址 FF02 冒号冒号一冒号二，OK， 那么这个地址被所有 DHCP 服务器和所有中继代理服务器监听。那么所有的 DHCP 服务器和中继代理监听这个地址，最主要的目的是用于客户端和相邻的这个服务器啊、中继啊进行我们的通信。第二个组合地址是站点范围，站点范围叫 side local FF05 冒号冒号一冒号三，这个地址被站内所有 DHCP 服务器共同监听，但注意啊，是站内，因为它本身是站点范围。那么这个地址单纯的用来做中继代理和服务器之间的通信，与客户来讲没有任何关系。那么按照今天我们的整个一个时间拓扑来讲，不存在中继，对吧？那这个地址应该说我们看不到的。 OK， 一会儿我们做实验抓包再看。那么地址使用的是 FF02 冒号冒号1冒号2链路范围，那么既然是链路范围组合地址，那最简单的一个特点就是这个主播数据包是不能跨越路由器的吧，没错吧？ IPv4 的 DHCP 所使用到的 DHCP 数据报文啊，当然我说的不是那个单播啊，是那个广播，能跨越路由器吗？注意，也不能，没错吧？一样 DHCPv6 也不能。 DHCPv6 上层协议所使用的是 UDP，它占用两个 UDP 端口，其中 DHCP 客户端监听 UDP 的546号端口，而 DHCP 的服务器和中继代理监听547端口。 OK， 那我们可以抓包看一下 DHCP 具体数据包的一个内容。我现在抓一下 R1F1-0 接口的数据包，然后呢，我先把 R1R2 接口杀当吧， R2 interface F1-0 杀当， R1 interface F1-0 杀当。 OK， 两个接口杀当之后，我们来看一眼我们的抓包进程。OK， 最后一个包是第十三个包，在第十三秒左右被抓到。那我们来看第十三号包之后的数据包啊 ，R1 no shutdown， R2 no shutdown， R2 接口起来 ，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 拿到地址了吧 ？OK， 我们停止抓包。抓包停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整个数据包它们的内容。十三号包以后应该是从这个包开始，对吧？从十四号包开始上来，我们的数据包 CDP CDP loop CDP CDP 这些与我们没什么关系，我们不看，对吧？再后面 ICMP V6 NS ICMP V6我们的 MLD 协议 NA NS MLD 协议 NA MLD 协议 NS MLD 协议，看到这些昨天都说过吧？再后面
这个 DEC control 暂时不管啊 ，ICMP 的依然有，到这儿出现第一个 DHCPV 的数据包，没错吧？下面又出现一个，那么你看到 DHCPV 的数据包呢？两个，不多吧 ？OK， 我们单独看一下 DHCPV 六。单独看一下这两个包，第一个包原地址 FE80C801 link logo 地址，看到原地址呢使用的是定位符，不是什么2000开头，也不是什么2012开头的吧，这个可以理解吧？首先 FE80C801 是谁发出来的呢？IE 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 FE80C800 这是 IE R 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 FE80C801 这是 R， 那很明显 DHCP 数据包的第一个是 R2 发的吧？为什么说 R2 在发送这个数据包的时候原地址使用 FE80 地址呢？因为 R2 现在没拿到 IPv6 地址，我没有全局可用的单波地址可以用，对吧？所以呢，我只能靠我通过 EY-64 方式自动生成的 link local， 没错吧？目的地址 FF02:1:2， 我们所有的 DHCP 服务器、所有的 DHCP 中继、所有的 DHCP client 都会共同监听的这么一个组合地址，没错吧？OK， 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包内容。那么这个包三层 IPv6， 然后下一个投字段 0x11UDP， 没错吧？代表着下一个头是使用的 UDP 头。UDP 头它的一个原端口号546，目的端口号547，看到 UDP 的两个端口，546做源，547做目的，然后 DHCP 数据包文，你看到 UDP 没有其他内容了吗？就一个源端口嘛，对吧？像什么校验盒呀、长度啊，我们暂时不管。那么 DHCPV6 首先它有个消息类型，消息类型呢有很多，一会儿我们一个一个去看。然后它会有一个 transcation ID， 一个时间，一个客户标识，一个选项请求，然后一个 IAPD， 这个叫 IAPD 啊，看到。这是我们 R2 请求 IPv6 地址所发送出来的 DHCP 报文， R1 回应这个请求，它所发出来的报文呢 UDP 协议原端口号547，目的端口号546， DHCP 消息类型 reply 7，哎，又是一个消息类型，然后也有我们的 transcation ID， 然后Server Indefender 服务器标识 Client 标识，然后 IAPD， 看到。那么除了这三个内容以外，再后面就是我们所提供的一些相关信息了，例如 DNS， 例如 Domain Name， 刚刚我所设的吧 DNS 服务器2088:8，我们的 Domain wolf.com， 看到 ，OK， 一去一回，两个包文搞定。那么具体来说，整个 DHCP， 整个 DHCP， 其实呢，它是有两种沟通方式。第一种简单一点，当一个客户端不需要服务器为我分配 IP 的时候。
我不需要 IP 需要什么呢？我只需要像 DNS 服务器啊，像 NTP 服务器啊，像 Domain 服务器啊，这样的一些选项配置，或者说其他配置的话，那么我们的客户端与服务器之间只会进行一个两个包的交换就 OK 了。哪两个包交换？客户端发送一个 DHCP 的配置消息，叫 S 消息，到一个特定的主播组地址。我们也看到 FF02:1:2，对吧？然后以请求我们的这些相关信息。当服务器收到这个请求之后，服务器呢就去回应这个 DHCP 的 reply，一去一回，OK 搞定。那么除了这两个数据包的通告方式以外呢？除了这两个数据包的通告方式以外呢？如果客户端希望获得服务器的一个完整信息，或者说希望去获得一个网络参数的完整信息，包括 IP 地址，包括我们的前缀，包括我们的 DNS，包括我们的 domain name 等等，那么可能我们就需要四个数据包。这四个数据包呢，叫 A 消息、S 消息、request 消息和 reply 消息。OK，那你看到，刚刚我们抓包只看到了两个消息的，没看到四个消息的吧？而第二个包，我们所 DHCPv6 包含的信息呢，服务器标识代表服务器身份，CLAN 的标识代表客户机身份。IAPD，一会儿我们单独说，这是一个特殊的定义。OK，它带有什么呢？前缀以及前缀长度，再后面 DNS 不慢。那你看到，实际上来讲，在我们的思科设备上，我们使用一去一回两个包就能完成吧？对吧？那么这一点呢，和 RFC 文档设计的略有出入。设计上说，如果是完整请求，是需要四个报文的。只有说，当你只需要请求 DNS 跟 NTP 的时候，才会有两个报文的这种快速，叫快速交换。OK，那是不是因为刚刚我们曾经拿到过地址有存留呢？我们现在我已经把接口删掉了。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现在接口下面依然拥有地址。OK，那这样，我 default interface FE-0，初始化。接口地址没了吧？RE 上，我们 clear，看一下相关的 clear 参数。clear IPv6 DHCP，后面有什么呢？binding client 和 conflict，可以去清空这三个标识，和我们的 IPv4 没什么太大区别。看到，我先清一下 bound 信息，然后我再清一下我们相关的所有的 client，FE-0 接口吧，然后我去清空 IPv6 DHCP 的三条信息，那么都清空之后，show IPv6 DHCP interface。那我们可以看到，在我 FE-0 接口下，现在这个接口正在运行 DHCP 服务模式，对吧？服务器模式。然后呢，现在 show IPv6 DHCP PO。我们的这个地址池当中，一个客户都没有了，没错了吧？那这个时候我们再做 FE-0R2 上 interface FE-0，然后 IPv6 DHCP 我们的 client PD 叫什么来着？R IPv6 address R2冒号冒号杠64
EUI-64 生成主机位，然后 R2 我 no shutdown， R1 我 no shutdown。 我们再来看，现在我已经可以说排除掉所有的抓包好像让我停掉了是吧，我们已经排除掉所有干扰了。那我们来看这次新的抓包过程，抓包时间太长，包太大放不下了。 OK， 那我停一下吧。哟，那这样的话白做了。稍等，R2 稍等，重新来过。 Default Interface F1-0， R1 上重新清一下 Clear IPv6 DHCP 我们的三个参数 Bounding。 Client OK， 然后 R1 上我把接口先关闭， R2 上 F1-0 我们重新配置一下 IPv6 DHCP Client 我们的 PD 还是写 R2 吧， IPv6 Address 我们的 R2 冒号冒号杠64 EUI， 然后稍等。OK， 一二先杀档，然后我们现在开始抓包。OK， 把抓包软件打开之后 ，R1 上我先 no 杀档 ，R2 上我 no 杀档。略等一会儿，接口 up up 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拿到，看到。那么这次到底是两个包还是四个包呢 ？DHCP V6， 我们过滤来看一下，四个包了吧？没问题吧？四个包了啊。那么注意，注意 DHCP 的这两种不同的交换方式，看到。如果说我 R2 曾经拿到过 IPv6 地址，我原来拿到过，现在呢我只需要续期，或者说我只需要通过新一个 DHCP V6 去获得我的一些新的 DNS 服务，我们的 NTP 服务，我们的 Domain Name 服务，这些信息的话，我们只需要进行简单的两个包交换就可以了。而如果当我把所有信息清空，相当于我什么都没拿到过，我从头开始配，这个时候呢必须需要四个数据包才可以。这四个数据包呢，第一个叫 A 信息，第二个叫 S 信息，第三个叫 Request， 第四个叫 Reply， 没错吧？注意啊，两种情况啊，看得很明显。 OK， 那么 S 信息、 A 信息、 Request、 Reply， 没错吧？这四个包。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关于 DHCP 这些数据包的结构以及数据包的内容。 DHCP 的数据包的结构呢有两种，有两种。注意啊，我们是从简单开始看，对吧？一开始我们看两个，现在呢我们看四个，而且现在我告诉你除了这四个以外还有呢，我们还分两种呢，越来越多了。第一种，在服务器与客户端之间，我们的数据包结构有一种比较简单的数据包结构。首先前面是 message 的 type 消息类型，然后后面是我们的传输 ID， 后面是我们的 option 选项。那么这种数据包结构只运行在服务器与客户端之间，也就是说现在我们实验当中看到的都应该都是这种数据包结构吧。 R1 是服务器， R2 是客户端嘛。那么除了我们抓包能看到的这几个包以外，还有另外一种是中继与服务器之间。中继与服务器之间数据包结构略微复杂一点， message type、 hop count 跳数、 link address、 链路层地址、
peer address 对等体地址，然后 option 选项。而且再复杂一点，我告诉你，中继代理和服务器之间传递的消息虽说只有这一种结构，但是它还分两种消息。一种呢叫 relay forward， 一种叫 relay reply， 中继转发以及中继响应，这个可以理解吧？我中继吗？帮我客户端把我这个请求发送给服务器，那我就是 relay forward 了，我帮你去转发，而服务器返回给中继说 OK， 那你既然带你的客户过来请求了，我就把你这个请求响应发送给你，你再给你的客户，于是我的就会发送一个 relay reply。 看到这两个消息有什么区别？我们的消息 type， 我们的 message type，这是 MSG 啊，少写一个字母，叫 message type 啊。我们的消息类型 relay forward 是 12， relay reply 是 13， 然后 hop count 这个就取决于我中间中继代理的个数了，中继过此消息的中继代理的个数，对吧？不是中间那路由器的个数啊，是中继代理的个数，当然一般情况下跟我们的路由器个数应该是相等的，也不见得，分网络情况去讨论。然后 hop count 直接会从我上面这儿复制下来，含义一样。 link address 链路地址指的是一个全球地址或者是一个本地站点地址，由于本地站点地址我们在讲地址分类的时候说过，这个地址现在貌似已经被 RFC 回收了，对吧？不用了，所以呢现在基本上这个 link address 都是全球地址，它是服务器用该地址来确定客户端所在链路的位置。 OK， 那么 relay reply 也是把这个消息复制下来直接使用。再下面 peer address 对等体地址，对等体地址指的是该消息的上一跳地址，这个上一跳地址如果我是第一个中继，那么上一跳就是我的客户端了，对吧？客户端发给第一个中继，第一个中继呢发给第二个中继，在第二个中继看哦，第二个中继的 peer address 就是第一个中继的 IP。 OK， reply 依然是复制，最后 option 选项，这个中继消息选项专门用来做中继的。OK， 那么消息类型吧，说到了这两种格式，不管是说我们的中继代理和服务器的这个数据包格式也好，有我们的 message table， 还是我们的这个服务器客户端的数据包格式也好，它也有 message table。 这个 message table 一共是0到7巴比特一个字节，这个字节它不同的值会有不同的含义，我们集中看一下。类型一我们叫 S 消息，类型一我们叫第一种 DHCP 消息叫 S 消息，这个 S 消息用来确定服务器位置。看到首先 FE80C801 发送出来，这是 IER OK 2客户端发送这个消息用来确定服务器地址，因为上来我现在需要通过 DHCP 去拿我的网络信息吧，但我又不知道 DHCP 服务器地址是什么，所以呢我就要去查询一下 IPv4 的 DHCP 查询。很简单，我上来发一个4.25的广播，谁是 DHCP 服务器谁就自然会回应给我，没错吧？那么这里面在 DHCP V6 里，我会向我们的这个主播地址，我会向我们这个主播地址 FF02:1:2 去发送，谁是服务器呢也会回应给我，这个报文 message 的 type 就是一。然后后面这几大标识依然存在，
时间呢，暂时没什么作用，不说了。客户标识 ，client indefinite， 我们的客户标识它写的什么呢？叫 DUID， 看到啊 ，option 选项 ，length value 这三个字段不说了，没有什么具体的含义，或者说没有什么我们需要研究的意义。第一个叫 DUID type， 什么叫 DUID type？ DUID type 叫做 DHCP 唯一标识符，这个唯一标识符呢是用来识别不同客户端的，也可以用客户端去识别服务器，也就是说不管是客户端也好还是服务器也好，只要是使用了 DHCP 服务的这个设备，每个设备都会自己产生一个 DUID，这个 DUID 不能一样，对吧？我告诉你，这是我，这是林江涛，这个 DUID 呢是我的身份证号，是我的名字，不可能有人跟我的名字、身份证号一样，否则在我们共享信息的时候，那可能就会有人冒充我，就会导致一些不安全。服务器也一样，有点类似于我们 OSPF 里面的 root ID 吧。那么这种 DUID。主要有三种格式被规定下来，第一种格式 DUID， 我们管它叫 DUID-LL， 这种格式呢是由本设备链路层地址直接生成，它分为三部分，其中第二部分就是硬件类型。什么叫硬件类型呢？以太网接口、光纤接口啊，光纤也算以太网接口对吧？然后我们的什么串行化接口 ，OK， 我们的硬件类型 ，Ethernet， 然后 Link Layer Address 链路层地址 ，OK。第一种 DUID 经过改良。我们出现了第二种 DUID， 叫做 DUID-LLT， 叫做由链路层地址加时间共同组成的 DUID。OK， 那么一跟二这两种 DUID 有什么区别呢？少了一个时间参数，对吧？同一个设备不同时间发送出来的 DUID 在第二种格式当中就可以做成不一样的，而第一种呢没有办法做，因为同一个设备的硬件类型我们的地址肯定是相同的嘛。那么 DUID-LLT 它只是说在我的 hardware tape 和我们的 link layer address 中间插入了32比特表示时间的这么一个字段，这是第二种。第三种硬性规定叫 DUID-EN， DUID-EN 是由 INA 所维护的一些企业号码连同企业标识符共同组成的，那么它主要也包含三部分，第一部分叫企业编号，第二部分呢也叫做企业编号，但是是一个 count， 是一个数目，就是到底是几个，是一个还是两个还是三个。第三部分是我们的厂商自定义标识符，有点类似于 MAC 地址的含义，对吧？我们 MAC 地址分为两部分，一部分是 OUI， 一部分是厂商标识符，没错吧？那么这个比较类似。那么这三种 DUID 被确定下来之后，思科用的是哪种呢？我们来看，这是硬件类型吧 ，Ethernet， 以太网。这是链路层地址吧，看到
OK， 那你可以看到，现在思科设备在自己的 iOS 操作系统当中所使用的 DYD 用的是最简单的那种类型，根本连时间参数都没有，没错吧？直接使用 hardware tape 加我们的 link layer address。OK， 那么这部分就是单纯用来表示我是谁的。再部分，再后面这部分 ，option request， 选项叫请求选项。请求选项呢，他会说我现在所请求的内容是什么 ？request option code， 请求选项代码25号代码，我们的 IAPD， 看到他请求的是什么呢？是 IAPD， 然后23是 DNS， 24鲁曼 ，DNS 跟鲁曼不解释了。OK， 什么叫 IAPD 呢 ？IAPD 也是一个标识，也是一个标识。那么这个标识，注意 ，IAPD 跟 IAID 不要混。其中 IAPD 这个标识指的是 a collection of prefixes， a prefix assigned to a requesting router， 是一个前缀的集合。对一个请求路由器的标识，看到？那么一个请求路由器呢，有多少个 IAPD？ 这个不好说，这个不好说，有可能有一个，也有可能有多个，这取决于我这个请求路由器有多少个接口在做请求。如果有一个接口在做请求，那么就是一个；如果有多个呢？多个接口呢，那么就是多个。OK，IAPD 就是我这个请求的集合。看到，我在请求 R1 这台路由器你的一个地址前缀。OK， 那么注意，虽说在数据报文当中没有这个预留字段，但是 IAID 也需要大家知道。IAID。什么意思呢？叫做每一个 IAPD 都是被一个 IAID 定义出来的。说的更简单一点 ，IAID 你就可以认为它是我路由器的标识，它表示我这个路由器；而 IAPD 呢，表示的是我路由器的接口。一个路由器只能有一个 IAID， 但是一个路由器如果有多个接口的话，那么一个 IAID 可以生成多个 IAPD， 清楚 ？OK， 那么再往后看，上面有 request option IAPD， 下面还单独的有这么一个字段，就叫 IAPD。看到？那么这个 IAPD 25号一样吧？它带有什么呢 ？IAID 代表我这个路由器，对吧？它下面有 T1， 有 T2， 可能还有其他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标识。这是我 IAPD 的值 ，IAPD 的值，你看它是0004/0001，然后全零。它是用 IAID 来表示我的路由器，然后我路由器的第00000个，就是第一个二进制嘛，然后哦，这个不是二进制啊，然后00001一号代表第二个，二代表第三个，没错吧？从0123开始往后排，那么第一个呢值就是00040001000，第二个就是第二个 IAPD 呢就是00040001000001。第三个就是00040001000002，一直往后去写。
你看到预留的位数很多，一般来讲应该是足够路区去使用了。这就是我们的第一个报文 S， 清楚了吗？一些关键的参数啊。OK， 类型 ES 之后 ，DLCP 消息类型二 ，DLCP 消息类型二叫 Advertise。叫通告。那么这个消息单纯的用来对 S 消息进行回应，宣告我是一台 DHCP 服务器，我可以向你提供 DHCP 服务，这就是类型二。类型二号报文我们再看，Message Table Advertise 二，没错吧？然后 Server in Defender， 你看到刚刚客户端在发过来的 DHCP 报文当中，上来只有客户标识，没有服务器标识，因为我还不知道服务器在那儿呢，没错吧？而现在服务器回应的时候，因为我就是服务器，所以呢，我就会拥有服务器标识了。哎，这是我的身份，我告诉你，看到，而且 ，elast time 没了，啊，这个我们没什么用，就不说了，它会占用这个字段，你可以认为它就是一个填充，哎，因为客户端发出来它没有，对吧？没有这个 server in defender， 所以怎么办呢？它填充这么一个东西，不过多介绍啊。服务器标识怎么来表明服务器？依然是用 DYD 去表示，硬件类型链路层地址，就是 MAC 地址嘛。看到 OK， 当然这是思科服务器啊，如果你用什么微软的或者 Linux 的 DHCP 服务器啊，可能不太一样，可能用我们的那个加时间的或者加厂商的不太一样，这三种都被 RFC 所支持。 OK，客户标识，这个客户标识呢，代表着我向谁回的 advertisement， 2请求的，我向 R2 回。那么 R2 这个 client in defender 就是 R2 的这个 DYD。 如果说 R1 下面有 R2， 有 PC， 有服务器，有打印机、扫描仪、投影仪等等这些网络设备，每个设备都有每个设备自己的 client in defender。 那我 R1 在回包的时候，每个数据包标识的用户标识不一样，每个人在收到以后就可以去确定这个数据包是不是给我的，对吧？是给我的还是给别人的。然后 IAPD， 看到哎，没有选项了， Option Request这个 advertise 里面没有吧？因为它不是请求嘛，那自然也就没有，不需要带 request 这个参数嘛。OK， 那么这个 IAPD 当然，它有自己的 IAID， 它有自己的 TTR， 两个相关的消息。然后 IA 前缀指的是什么呢？前缀地址。就是2000冒号冒号网络号，前缀长度64就是我们的子网源码，前缀长度，前缀的 lifetime 或者说这个网络号你能够使用的生命期，你能用多久 ？DHCP 的租期吧，看到 ？OK， 然后有 DNS， 再加一个 DNS 选项。有 domain name， 再加一个 domain name 选项。DNS 选项当中标明我的 option 选项是 DNS23， 然后 value 值，这个值指的就是 DNS 服务器的地址，2088冒号冒号8，你看一下，2088全08，没错吧 ？domain
domainnamewolf.com，当然它有一个 y 六值，我们就不算了，二进制 ask to 编码编进去的，看到？OK，那我把这个报文我的 vertex 发送给了客户端之后，客户端就知道我的网络号了，知道我的 DNS 服务器了，知道我的 domain 服务器了，然后 R 呢，主机位。再用自己的 EUI-64就能生成，有网络号，有主机位，接口 IP 就正常了吧？看到，就这么一个过程，但是没完，接下来类型三 request 请求，这个 request 请求，这个是一个真正的请求 IP 地址跟配置地址的一个报文。对比着我们的 DHCP V4 IPv4 一样，然后 confirm 确认。当我获得 IP 地址之后，我向服务器发送确认消息。五号类型 renew 什么呢？刷新。你这个地址不是有租期吗？不是有效期吗？如果我快到有效期的时候，注意不是已经到了啊，是快到的时候，我还想接着用，那我需要续租，跟我们去中介租房子一样。你说我去中介租一个房子，租一年，你恐怕是在第11个月的时候说这房子我明年还想住，我是不是想续租一年啊？没有人说等到我12月期满了之后都准备搬家了，服务那个中介都准备撵人了，我们才做续租手续，万一租不下来呢？没错吧？renew，然后 rebound 的六号消息指的是什么呢？如果我客户端发送的这个 renew 来延长租期的报文没有被服务器响应，OK，那我可以去发送这个 rebound 的消息，延长地址生存期并更新配置信息。写错一个字啊。OK，要想说不发 rebound，那么就需要7号报文叫 reply。服务器会在以下这三种情况发送 reply。第一种，服务器发送携带地址跟配置信息的 reply 去响应 S 消息、响应 request 消息、响应 renew 消息、响应 rebound 消息。当服务器收到这四个消息的时候，服务器呢？都会去发送 reply 消息。第二，当服务器收到 information request，是我们一会儿要讲的一个消息，我也需要做回应。第三，如果客户发过来 confirm，发过来 release 释放或者 decline 消息的话，我也需要 reply。那么这个 reply 消息，我们在抓包当中，我们来看一下。request reply 一对吧？我们来看一下 request 报文，很明显应该是由 PC 或者说应该是由 R 发出来的吧？R 去请求，R 在请求的时候，option 依然是 request 呢依然是这三个参数，然后 server in the finder，在这个报文当中，我就已经知道服务器是谁了吧？我向这个服务器去做请求，注意，这个 request 消息的目的 IP 依然是 FF02 冒号冒号一冒号二这个主播消息。既然是这个主播地址，那么所有的 DHCP 服务器都会监听，都会收到这个报文吧？那如果网络当中部署了超过一个以上的 DHCP 服务器的话，都收到了，谁向我的这个 R 去回应一个地址呢？不是每个人都回的，因为 R2 在这个报文当中带有了服务器标识，服务器标识 DUID 包含了服务器的 MAC 吗？对吧？或者如果用别的格式也行，我可能会包含了
服务器的这个厂商 ID，对吧？包括 Indefender，这样的话，我能够确定说我就是向这个服务器要信息的，其他服务器收到了，你就装看不见就完了。后面 IAPD，后面 IAPD。当我把这个消息发送给 R1，被 R1 收到，R1 作为服务器回应 reply。在回应 reply 的时候，我们来看我自己的标识，我向哪个客户去回应，然后 IAPD 是什么？啊，当然后面有我们的这个 I 前缀，2000冒号冒号64有效期有效期，然后 DNS，然后 domain name。看到，其实真正来讲，我们看到 advertise 这个报文当中拥有的三个信息，一个前缀，一个 DNS，一个 domain，在我的 reply 信息当中也有。看到，那么按照 RFC 文档规定，应该是 PC 收到了这个 reply 消息之后，才会用这个 reply 消息里面的路由前缀当我的网络号，才会用这个里面的 domain name 做我的域名，才会用这个里面的 DNS 服务器当我的 DNS 服务器，而不会用 advertise 里面的。但这个抓包结果我们不好分析，因为呢两个数据包相隔时间太快了，7.85秒、8.97秒，就差了1.1秒左右，对吧？从做实验的结果分析呢，我们没有办法确认。那我们就按照理论去走吧，我们就认为说是 R2 收到了第二个 reply 报文，而不是第一个这个 advertise，才把自己的信息拿到的。OK，四个报文，一个字段一个字段的去分析了，没问题了吧？那么再强调两点，啊，再强调一点，你看到四个报文分成两类。目的地址，这两个地址是 FF02 冒号冒号一冒号二，而二跟四这两个报文呢是 FE80 开头的一个链路本地地址。看到，OK，那么有这样一个现象，当客户端需要确定服务器是谁，当客户端就算已经确定了服务器是谁，但我需要向服务器去请求消息的话，客户端发出来的都是阻波消息。看到，第三个报文，也就是说客户端发出来的第二个报文，客户端是不是已经知道服务器是谁了？已经知道服务器的地址了吧？看到，它已经在这个报文当中包含了 server ID。包含了 server 的 MAC 地址吧，但是它依然使用阻波发送，而服务器在回应给客户端数据内容的时候，不管回应的是这个 advertise 还是回应的是 reply，一律使用单波 link local FE80 地址当目的地址，不是阻波，清楚？OK。这是我们的四个报文，两个报文的情况就不分析了，两个报文跟我们四个报文是一样的，看到就是少两个而已。两个报文的四个报文的实验我们都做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补充的看一下其他的我们所没有接触到的或者说暂时没看到的报文类型。Message Type 八，Release 叫释放消息。当一个 PC 希望从网络当中移除，或者说虚说，就是说这个地址我不需要了，那么我会释放地址，节省地址资源，这就是 Message Type 类型八。Decline 消息，Decline 消息也是客户端发送的，这个消息干什么呢？这个消息用来向服务器声明一个事情，什么事情？服务器分配给我的这个地址已经
被使用了，有问题，啊，请你再给我新的。reconfig 重配置，这个报文呢，或者说这个消息类型呢，是服务器向客户发送的。什么时候会出现这个报文？就是服务器上面的配置有修改，例如我把 DNS 服务器的 IP 改了，我把 domain name 改了，我需要把这个新的信息发送给你。 OK， 那我就告诉客户端，我们需要重新配置一下，我们需要重配置。然后 information request 信息请求，类型示意，信息请求呢是客户端向服务器发送的。这个信息请求就是快速交换当中用来请求配置信息但不请求 IP 地址的报文。最后两个中继的两个类型，一个是12、13 relay forward relay reply， 对吧？讲中继的时候说过， relay forward 是我的中继把客户端的信息转发给服务器的报文， relay reply 呢是服务器向中继回应我们的这些相关信息的响应。看到 ，OK。那么关于整个 DHCP V6， 我确认一下啊。关于整个 DHCP V6， OK， 比较重要的内容就说这么多吧。后面关于 DHCP V6 的一些高级设定，包括一些安全的一些内容，我们就不占用我们这期专题课的时间了。有兴趣呢，或者说有时间呢，我们在下午的这个扩展课当中再花一天或者两天再给大家介绍专门的 IPv6 的一些高级应用，好吧。那么我们来重新强调一下 IPv6 的配置啊，那个 DHCPv6 的配置啊。二上我恢复缺省 interface F1-0， 二一上我恢复缺省 default interface F1-0，然后 no IPv6 local port 是叫0对吧， no IPv6 DHCP port 叫 BG 沃尔夫，没错吧。然后我确认一下，OK， 没有垃圾配置了。那我们来重新配一下 R1R 关于 DHCPv6 的配置啊。DHCPv6 怎么配？首先 R1 这台设备上，如果说想让 R1 当 DHCP 服务器的话， IPv6 本地地址池叫 IPv6 local port， IPv6 local port 后面给一个本地地址池的名称，这个名称区分大小写，但是叫什么无所谓，例如叫区分大小写吧，叫0。后面呢给出来我需要分配的前缀的这个网络号，或者前缀的这个长度，例如我分配一个2046冒号冒号杠64，后面呢还可以跟一个前缀长度，这个前缀长度我们可以跟前面保持一样。定义完本地地址池之后，我们接下来 IPv6 就是 DHCP 地址池了， DHCP 地址池 BG 沃尔夫，当然也区分大小写啊，大小写无所谓，直接回车，直接回车之后可以打问号看一下里面的内容，可以定义很多东西，例如我可以定义 SNTP 的服务器选项， SIP 服务器选项， NISP 服务器选项， NIS 服务器选项，Domain Name 服务器啊，那个 Domain Name 我们的域名，
然后 DNS 服务器，对吧？相关的服务器推送，还可以做什么呢？导入。我把重要的命令给大家说一下啊，我把重要的命令简单说一下。导入，例如我现在刚刚跟大家说的这些服务器有很多，我一个一个往上去敲不太现实或者比较累，那我就可以把这些服务器的信息呢保存在我网络当中的一个 TFTP 服务器上，或者保存在网络当中的一个硬盘里，然后我让我的路由器直接从那个硬盘把那个文件下载下来，直接导入进来就好。 OK， 例如我希望导入 DNS 服务器，例如我希望导入 DNS 服务器，看到，这就是导入。 OK， 还有一个 information， information 是什么呢？叫做Refresh option， 叫做消息的刷新一个选项。 information 后面只有一个参数，就是刷新了，用来做我们消息刷新的。那么这个消息刷新定义时间多少天刷新一次，后面是个天，或者是敲 infinite， 永不超时或者永不刷新，永久性参数，六天、五个小时、30分钟，看到，可以定一个时间了。OK， 那么除了这些以外，除了这些以外，别的就没有什么重要的了。再有重要的就是最重要的这一个 PD。PD 后面是什么呢？ PD 后面我们用 PO， 另外两个不说啊， 3A 之类的我们暂时不说，还是扩展课的时候留给大家慢慢我们去研究，时间关系不多讲了。后面这个 PO 就是我刚刚所定义的 Local PO 的名称。再后面呢还可以给定 Lifetime， 我给用户的这个信息的租期是多久，不写也行，不写有我们的默认，不写有我们的默认啊。那么这个租期当然两个不同的格式，一个是绝对时间，就是10万秒、10万秒，单位是秒啊，这样的一个绝对时间格式。另外一个是就是真实时间 at 在一个时间失效，比如说我 at 在哪个时间呢？在10月1号吧 ，October O C T O E R， 没错吧？2012，小时分钟，晚上8点整，还是没完，我看一下啊，格式有变化吗？没错，一号 October O C T O B E R 2012晚上8点整，还要再敲一个 C T O B E R months。O C T O B E R， 2012，20点整。系统时间，系统时间暂时不用管，我没设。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间参数，思科有做调整吗？我敲上去没有？我对这个参数抱有很大的疑问，难道是我把思科命令跟那个厂商的命令记混了吗？为什么 add 时间要敲两次呢？
一号 OCTOBR 201220点整。哦，一个是 valid lifetime， 一个是 prefund lifetime， 是两个生命期啊。它现在写在了一个里。OK， 明白了。两个时间，一会儿我们可以去那个 R 上，我们兽眼给大家看一下啊。那么这是调整我们的时间参数，看到时间参数可以自己修改，如果不敢呢，可以用我们系统制定。OK， 那么定义完这两个池之后，接下来 interface F1-0。配置一个 IPv6 地址，这个地址没有必要位于我的地址池里。例如，我地址池当中所给出来的地址范围是2046冒号冒号，对吧？那么我这里面呢可以写个2012嘛，冒号冒号1-64。然后 IPv6 DHCP 我是什么呢？我是 server。Server 我利用到的 port 是 BG 沃尔夫这个 DHCP port。 直接就是 BG 沃尔夫，没错，我直接利用到的 port 就是 BG 沃尔夫。什么网络号？如果你不定义网络号的话，那你客户拿不到啊。客户不知道自己所属于哪个网络呀。这个无所谓，在 IPv6 里这个无所谓。OK， 那么 R1 定义完成之后 ，R1 那上档打开，然后 R2 interface F1-0。这个地址呢，需要拿到地址的话，我首先需要指明该接口 IPv6 DHCP 角色是 client 后面要给一个 PD， client 后面要给一个 PD。 这个 PD 呢，随便叫什么名字都行，不叫 R 了，刚刚就叫 R， 叫 router， 随便给个名字吧。看到后面可以用快速 commit， 也可以直接回车，然后指明自己的 PD 之后 IP address PD， 我的地址用这个 PD 前缀，我直接拿，然后主机位 EUI-64 生成，那稍等打开。OK， 打开之后 do show IPv6 interface brief， 我们看拿到一个2046的 IP， 没错吧？而且注意，如果现在 F1-1 接口我也需要拿 IP 的话， interface F1-1 没有直连到 R1 吧，但是也可以做 IPv6 address router 冒号冒号-64 EUI-64。那我稍等打开。Overloops 两个 F 口拿到了相同的网段，这个是不允许的。好吧，如果这要不是 S1-1， 这要不是 F1-1， 这要是个 S， 两个都是 S 口，就没问题了吧？看到。OK， 现在我们的网络冲突了，但是注意，这样的话是可以做的，只是给大家说一下，清楚了吗？关于我们 DHCPv6 的最简单的配置啊。OK， 那么除了这个 DHCP 最简单的配置以外，在我给大家所共享的我们的教案里面，有专门的一个文档，是思科的 DHCPv6 的配置手册，
可以看一下，除了最基本配置以外，还有很多一些附加参数和一些高级配置在里，好吧？我们回头找个时间，下午上我们扩展课的时候再给大家详细再说。有兴趣呢，现在可以回去看一下我们的配置手册了。绝大多数命令相信大家都看得懂，看不懂的命令可以问我。OK， 关于 DLCPV6 不说再多的东西，知道这一些足够了，好吧？成，那我们先课间休息。